好，我是沃云哦，我跟大家讲解一下，光剑其实在台湾其实已经发展了蛮多家厂商在做的，然后有很多家音效卡，我觉得都很不错啦。就是我们撇开个人经营关系哦，原则上大家做的音效卡，我都觉得各有缺点。个人是希望说，有点像马可多当初跟我讲的，觉得说他希望台湾的那个光剑的市场可以多元化，让全台湾可以会玩光剑的朋友，或者是有兴趣玩光剑的朋友，有更多的选择，高低价位啦、精致化程度啊什么的。那我自己个人就是走比较随便的，我自己想做就什么就做什么。那刚好这次有个契机哦，这2把光剑，其中有一把客人他希望我改成我自己的音效卡，所以我这次就刚好2把剑比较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哦。这把是原本的配置，就是原始的音效卡。它配置的时候是这样，然后这个尾灯是我帮它加上去的，就是我想说试着加加看，觉得还蛮好玩的。原始是当然没有加，然后它在敲击的时候，因为它里面有加那个震动马达，在这里，这个看起来像麦克风的这个，还有加震动马达，所以它敲击的时候会震动。然后再来就是它的对峙效果是这样启动，就是把开关就是按一下，它就会启动。然后它也顺便启动那个震动效果，然后它桌子都会被它震动到那个声音。然后问题就出在就前面这个闪烁的光线了，跟我那超级玛丽的那个无敌星效果一样啊。有客人闪了一下，客人说这个很刺眼。那当然就是它关掉是要这样子 ，OK， 关掉是要这样，然后关机就是长按，关机是这样。OK， 好，这个是之前我那一波，就是那个暑假前的光剑教学留下来的剑笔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改我自己了。我自己最近的音效卡的升级是像这样，哦，现在听起来的声音大很多，原因是出在因为它这个喇叭我是用它的喇叭直接换过去，我只有把它整个音效卡模组拆掉。然后前面的那个变拆式的那个过程，我全部都复制过来就对了。原则上，当然这个充电器就不用了，这原本它附了一个这样的充电器，要把剑刃拔掉。然后我的主张是一样，还是拆尾盖，它的充电器还是从屁股后面。再来就是那个对峙效果，后来我有发布在前几个影片里面，如果有看的应该有发现哦。我对峙效果改版到现在已经到算是第2版了吧。应该 maybe 我自己也都忘记了。总而言之，我采取了另外一个策略，就是想要启动那个对峙效果，就是开机之后按着开关，然后敲打就会启动。例如说像这样，就这样子你就感觉好像就是随时随地都可以收手，也就是现在我的开关是按着，我开关如果放掉的话，它就会停止。开关放掉它停止，然后只要退一下开关，它就可以关机了。这是我自己音效卡调整的结果。当然，这个音效卡也是有那个静音模式，对，有多大声 ？OK， 有静音模式，这个就好多了。OK， 好，我的音效卡目前这把红色光剑里面红色灯罩我没有加电阻，所以它会亮的异常的亮，它会比一般拿到我这边红色光剑还要更亮很多。这个是现在我改版的音效卡的好处啦。然后再来就是之前我也讲过，我音效卡每次我在做光剑的时候，我的音效卡的后面的配置的那个喇叭比较小。我不愿改大的原因是因为像刚才那个真的太大声了，我连像现在拍影片录音都很有可能我讲话的声音被它盖过去。所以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就交给各位你们自己想办法去改吧。总而言之，就是喇叭的直径换大一点，然后它承载瓦数可以再往上提升一点，你就可以得到一个超时人的光剑。OK， 就这样。